今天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3周前熬夜种下的那批西瓜，顺便也给大家展示一下西瓜在最佳状态下的3蔓整枝。看看我们现在的这批瓜，生长状态是相当的不错的，长得非常旺盛。当初我们预想是大概1个月的时间会坐住瓜，现在才3周的时间，看看这些小瓜已经有长这么大的了。前面的这些也是，几乎每一颗上边都坐住了不错大小的瓜了，比我们预计要早了1周的时间。这批瓜呢，我们在3周前种植的时候，原本是计划等它长到现在大小的时候，先给它进行整枝，整枝之后再给它进行追肥的。不过前些天呢，我们看了天气预报，因为要下场大雨，所以就提前把肥给它施下去了。这样的话就不用我们人工的浇水了。其实和先整枝再施肥也没有太大的区别。另外就是大家已经看到了，我们在西瓜的根蔓周围还有中间空隙的地方都给铺上了麦秆防草了，所以也想在铺麦秆前提前的把追肥给施好，这样就省去了将来扒开麦秆再施肥的麻烦了。西瓜施肥我们以前已经介绍过很多次了，移栽的时候主要以鸡粪肥和有机的平衡肥为主。追肥呢，你也可以用平衡肥或者是低氮高磷钾的有机复合肥，都是没有问题的。我们追肥的时候主要用的就是在本地店比较常见、很容易买到大包的那种Garden Tone344的有机复合肥。追施的时候也是比较简单，找到西瓜的根部，然后量出一杈，大概也就是15厘米的距离，在这个地方挖一个小坑，把肥施进去，施的量大概就是1把，然后盖上一层土就可以了。施完肥之后呢，要浇水，或者就赶在雨前进行施肥。大家现在也可以看到，西瓜的旁边，我们的防草布也已经铺起来了。如果不铺的话，过上几周，这里就会长满了杂草。大家知道，西瓜的叶子其实益草的能力是比较弱的。如果我们不铺防草布的话，就会像我们第一批瓜这样。大家看看，现在远处的地方已经长满了杂草。第一批瓜当时就是在根部周围铺了一些麦秆，但是远处的地方没铺麦秆，或者是铺麦秆不够厚的地方，就长满了杂草了。而根部周围铺麦秆比较多、比较厚的地方，就几乎没有杂草。铺麦秆呢，如果是面积比较大、比较厚的话，成本还是比较高的。所以第2批我们选择了麦秆外加上防草布一起使用。这种铺在地表上的编织型防草布是可以反反复复的使用的，所以说不管从成本角度还是从环保角度来看，都是非常不错的选择。但是这种防草布也是有明显的缺陷的，就是刮大风的时候，瓜蔓会被吹走，因为防草布上边瓜秧是生不出不定根的，所以抓地不牢。大家看看这几天有比较大的暴风雨，所以很多的瓜蔓都已经被吹开了，从防草布上吹到旁边了，卷在了一起。万事都是有利有弊吧，看怎么权衡和选择了。丽丽在瓜地开头的地方还撒了些种子，种了些红苋菜，这些红苋菜的小苗，现在有一部分就可以收获来吃了。等到瓜蔓爬过来的时候，我们差不多也可以把红苋菜的小苗吃光了。这些密植的菜就是用来当鸡毛菜，在很嫩的时候就把它采下来吃的。哦，这儿有一个小瓜，圆圆的，长得还真是漂亮啊！再有1个月的时间，就又可以吃上了。每颗都是这样，掀起叶子来，毕竟是有一个坐住的膨大的小瓜。这个会更大一些，唯一的区别就是有的上面的小瓜稍微大点，有的稍微的小一点。这批瓜呢，我们种的是比较晚的，移栽的时候已经有7月初了。我们在移栽的时候就已经计划好了，给它进行严格的3蔓整枝，这样的话能够早点促进瓜果的膨大和成熟，以免到时候天气冷了，瓜没有时间变甜变大了。从现在的生长态势来看，瓜变甜变大，让我们能早点吃上是完全没有问题了。不仅如此，肯定还会有不错的收获。话不多说，咱们开始进行整枝整蔓。为什么我说瓜秧长到现在这个大小的时候是最适合整枝整蔓的时机呢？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像这一颗瓜，它的一条主蔓还有2条侧蔓是非常清晰可见的。换一个角度再看一下，你都不需要怎么分辨，就可以明显看出来3蔓整枝的时候哪3条蔓需要保留了。然后接下来的工作就是去掉其他的侧枝就行了，像这种小侧枝，还有我们到主蔓上面看，像这些侧枝就直接打掉就可以了。再往前走，看看这种剪掉，这就可以了。一颗瓜的3蔓整枝，这样就完成了。最后把整下的瓜蔓捡起来扔掉就可以了。来看下一颗也是非常简单，主蔓在这边，然后那边是侧蔓。这一颗稍微有点麻烦，就是它主蔓上面的侧枝长得比较多了，而且被昨天的暴风雨一吹，都卷在一起了。我们还得给它摘一摘，挑出来。
这种情况呢就得小心一点，别给剪错了。我们可以从主蔓尖的地方往回找，这样的话比较清晰。像这种小侧蔓，我们就给它剪掉。接下来的这一条也是，再往回找就可以找到比较长的这一条要剪下的侧蔓了。我们可以顺着它往回找，它是从这个地方发出来的，我们从这儿给它剪下来。这拿着手机，一只手还是比较难弄，因为都纠缠在一起了。我放下手机，用2只手把它摘出来。看看它的须须都卷在一起了。行了，剩下的小侧蔓就比较容易了，像这种剪掉。主蔓上面还剩下2条侧蔓，这一条和这一条，我给它剪掉。看看这一刻剪下来的，有一条还是比较长的。保留的2个侧蔓上边，现在能看到的这种小的芽点也可以剪掉。另外一条也是，后边我们就不用再去管它了。我们保留的这3条蔓上边，后边还会继续再长小芽、再生子蔓的。如果你想继续整枝整蔓的话，那也可以，但我认为没有太大的必要，因为性价比实在是太低了。花很多的时间在后续的整枝整蔓上边并不值得，因为它不可能再给你带来像初次整蔓这样明显的效果了。接着咱们再来看一下主蔓上结的瓜，这是第一个。后边再走的话，这儿还有一个很小的小瓜，然后就是枝蔓的前边了。所以我们有了一个坐住的瓜，后边的小瓜要不要给它打掉呢？我的答案是我们不用去管它。主蔓上面的尖儿要不要剪掉呢？千万不要剪，让它继续长，这样子的话才能给后边的瓜提供充足的营养。刚才没太注意，在主蔓的尖儿的附近，这儿还有一个带着小瓜的雌花。我在实践过程中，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摘瓜呢？只有当我看到歪瓜裂枣、长得很劣质畸形的瓜，才给它摘掉。像这种，这是发现的比较晚了。如果发现的比较早的话，应该是更早给它摘掉的。西瓜的耙地3蔓整枝法基本上都是这样一个思路了，后边就不给大家再做过多的赘述了。这里给大家做的2个简单的展示，应该也是足够的清晰了。如果还想了解关于西瓜种植更多更详细的内容，也可以参考我们去年做的2期视频。我们今年的这一批西瓜呢，一共是种了6种，这6种西瓜都参考同样的管理方式就可以了。接着我就放下手机，集中精力进行整枝整蔓了。虽然整1颗瓜的时间比较少，但是毕竟这里有好几十颗呢，赶紧弄完。弄完之后摘个瓜尝尝。哦，刚才还有2点忘了说了，一是关于枝蔓的生长方向，我们既可以让1条蔓朝一个方向发展，另外2条蔓朝相反的方向发展，这样的话能够尽量做到通风透光，将来对瓜的生长比较有利。另外还有一种情况，像我这种旁边种了红苋菜，所以3条保留的瓜蔓都要朝着相反的方向去爬，这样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只要能让它分散开角度，一个朝中间爬，一个向左，一个向右就可以了。另外一点要强调的是，我们确定了3蔓整枝的目标了，就尽可能的按照3蔓的方式进行。虽然说4蔓或者是2蔓通常也不会有什么问题，但是千万不能让4蔓或者2蔓成为我们整枝整蔓过程中的一个借口，而忽略了我们原本的初衷。尤其是像新手朋友，还是应该尽可能的遵循最初的目标。比如像这一颗我们留好了，这有1条蔓、2条蔓，那边有3条蔓。其实你发现这儿还有1条侧蔓，这条侧蔓呢是从比较高的地方这里发出来的。按理论上说，我们只要保留这1条就够了，这条应该剪掉。但是如果你不遵循3蔓，你是觉得4蔓也可以，那可能这条就保留下来了。如果按照这种方式的话，你后边整瓜的时候，你总会舍不得，你会把每一个都变成了4蔓整枝，那就失去我们的初衷了。所以我们新手种植的时候，不光要学习技术，还要练就我们的心境，要狠下心把它剪下去。看看剪下的这一条，大家来对照一下，是不是有的朋友又舍不得了？所以说剪枝很多时候不仅仅是技术，更多的是心理心境的考验。当你心里的这关过去了，能用非常平和的心态看待剪枝这个问题了，那你留什么单蔓、双蔓、3蔓、4蔓都是没有问题的，按照自己的选择就行了。接着呢，就可以再继续多学点技术，按照不同的瓜型来进行整枝整蔓，那样就更好了。我又遇到了一颗，我觉得还是有必要给大家再稍微展示一下复杂一点的情况。像这一颗我们留3蔓，从远处应该也是能很清晰的看到这个方向、这个方向还有这个方向是有3条蔓的，然后主蔓是在这边，上面已经结了一个很不错的瓜了。这个时候我们其实可以看到，除了这3条蔓之外，还有好多的侧蔓，而且这3条蔓上面又有子蔓。像这种，这个我们就直接给它剪掉。然后我们再往上看，这种剪掉，再上边这种也可以剪掉，再往上就没有了。我们回到另外1条蔓，
这条蔓呢，可以看到这儿有一个，给它剪掉；这上边还有一个，给它剪掉。再往上也是没有了。回到主蔓这边，看看这儿有一条，给它剪掉。再往上走，一点一点往上走，这儿有一条，给它剪掉。这样剪掉。再往上走，这儿有一条，剪掉。再往上，这就是这个瓜了。瓜的旁边这儿还有一个，这个也给它严格的剪掉。再走呢，瓜的前面一点，这儿又是一条，给它剪掉。再往前走，我们还会看到，看这里还有一个，剪掉。这儿还有一个，剪掉。看这还有一个小瓜在这个地方，小瓜再往前走呢，还会有这种小侧蔓，我们给它剪掉。再往前就没有了。再往前呢，可以看到这条主蔓长得是相当长了，一直都长到这里了。这已经是另外的一颗瓜的地方了。咱们收拾一下，看看刚才一共剪下了多少枝蔓。看看有这么一大把。这后边有些品种的瓜秧长得比较大了，整理起来还是要费一些时间的。像这瓜蔓被风吹的纠缠在一起，还是比较难处理的。已经整理完一半了，先把整下的瓜蔓给它清理出来。现在是太热了，口渴难忍，一会儿去先摘个瓜歇一会儿。看看这些都是整掉的瓜蔓，才这么一会儿就都被晒蔫了。过来看看有没有熟了的瓜。感觉这个可以了，再看看这个，应该也差不多，但是比刚才的差一点。这个怎么样呢？看着好像就有点生，不太行。哦，这边有几个个大的，过来看一下，还是生啊。看来后边的这些还是偏生一些，就摘刚才开始那个吧。哎呀，看看这个怎么样吧？我感觉我现在拍瓜的水平不行了。看它的形态啊，并不像是特别熟的样子。切开看一下，哇！哎呀，看来我这拍瓜水平真是有待提高啊！这颗都已经有点熟过了。我说怎么不是那种传统的砰砰砰的熟了的声音了呢？看看切这一下，后边都炸裂了，皮儿太薄太脆了。哎呀，已经切不出来好的形状了。哇，看看还是挺不错的，好吃。哇，太甜了，汁水特别多。看来很多瓜都已经熟了，得找时间再去好好的拍，把熟了的都摘下来了。这半个给放到冰箱去，等小朋友们回来吃。